欢迎来到优质生活，我是小凡。今天和大家分享芒果冰棒。用料有糯米粉40克、鲜奶500ml、长形塑胶袋适量、芒果500克、糖110克。首先把芒果对半切开，然后在果肉上划上一些格子，再把果肉切粗，重复切完所有果肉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你的支持是我最大的动力。记得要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哦。好了，全部完成，分为2等份，把颗粒状和不规则的分开放。把不规则的放入搅拌器中，放入100ml 鲜奶，搅拌成泥。这样就可以了，备用。把糖放入糯米粉中。放入剩下的鲜奶，搅拌均匀，搅到没有颗粒状就可。这样就可以了，备用。把面糊搅拌均匀，放入锅中。放入芒果泥，搅拌均匀，可以了。开中火不断搅拌至煮开。现在可以看见面糊慢慢变浓稠了。全程开中火不断搅拌，这是成功的关键哦。可以了，煮开就好，熄火。起锅后不时搅拌一下，让芒果糊迅速降温。好了，芒果糊已降温。准备一个塑胶袋，放上肉勺，放入适量芒果糊，然后再放入适量芒果丁，再放上肉勺，再加入适量芒果糊。然后再放入适量芒果丁，这样可以让芒果丁平均分布。可以了，再把芒果糊放到7分满。这样就可以了，末端打一个结。好啦，完成。重复完成所有芒果糊条。
好了，全部完成，放入冰箱冷藏4小时以上。时间到，把芒果冰棒从冰箱拿出。好了，美味的芒果冰棒完成，口感香甜绵密，纯天然无添加，夏天来一串，再好不过，你也试试吧。